欢迎来马六甲赛车的地方。女士们、先生们，大家早上好，我是拉兹兰。平时我是讲马来语的，但是今天我要讲华语，我要讲中文，是因为我要练我的中文。接下来，现在我会骑摩托从布特加亚去马六甲。第一集的中文 vlog 走吧。都已经吃了，已经喝了。我呢，肚子饿了，买东西吃了。哎呦，因为我时常喝的水啊，买这个 100 plus。我老没有东西吃了，没有东西吃，喝水了。我必须10:30之前到马六甲。现在9:00了，但是我看为啥讲10:05就会到了，所以没问题了。走吧。现在在城办，再停一下找东西吃。哇，那么多人！就地没事。又多人，又没有东西吃，算了，在马六甲吃吧。欢迎来马六甲赛车的地方。我回马六甲是为了要参加我妹妹的订婚仪式。等一下我的责任就是念经，11:00开始，现在10:00了。过后呢，我想去一些美食的地方吃好食物。在马来文化里啊，订婚仪式的时候，家长会谈几时要结婚，礼物要给几多。如果男生给7个礼物，女生就必须给9个礼物，就是这样了。哎呀，过不到。然后呢，最重要是要谈那个嫁妆，那个韩大蛋快要到了，帅哥。猫，猫。啊，你要什么？哦哦。黑龙不加。Bismillahirrahmanirrahim. Alhamdulillahirrahmanirrahim. Wassalatu wassalamu ala asyrafil anbiya wal mursalin. Kami mohon kuatkanlah hati mereka agar mereka menjalani masa pertunangan ini dengan bertumpu pada iman. Rabbana atina fid dunya hasanah fil akhirati hasanah wa qina azabannar. Walhamdulillahirabbil alamin. Ya ada. Tak apa.结束了我妹妹的订婚仪式，现在呢，我想去找摇椰水 ，coconut shake，literally 没有 translation。来，我带你们走比较塞车的地方，没关系，我驾摩托，特地走这里要给你们看风景。哇，塞车了，没关系，走吧。哎呦，又是买 V， 刚才是买 V 挡着我，这个也是买 V， 我老走，轻了。到了红屋，耶！我爱马六甲，
来，我们去找出名的千岛。看看风景。哪里哪里都有很多车啊，这个出名的前段一定会很多人的，每一下一定是喝不到那么多人。里面是像美食广场这样，很多东西吃的，但是我只是想喝神多。你看这边前面排队，好像有差不多30个人。看到前面这边，给你们看价钱。我赶时间，所以呢，下次啊我才喝。那么多人，继续去那个摇野水，希望没有那么多人了。没有位置坐，那么满。刚才是里面的店，这个是外面的，是给打包的。也是这样多人。接下来呢，要去石龙板看脚车，然后才回家。刚才从那个摇野水到这边都下了很大雨，为了这个糟糕，买的话叫龟巴嘎。我没有走 highway， 我走乡村的路里。通常没有那么多人啊，现在有好像10多辆车等着我，然后有70里我的，算了，等就等了，还在等着，快要拿到了。Much later， 下完雨了才拿到。买2粒啊，1粒6块，走吧。没有，不会的，你上山，我们也是时常上山的。现在我放暖了的。可以了，收一下啦。谢谢。下面要拍吗？嘎沙嘎沙的，又在那加拉卡的。现在在油站拜神。脚车已经看好了，但是刚才奇怪了，我讲华语，他讲国语，应该是还要练他的马来语，我要练我的华语。总之我们两个都明白就好了。已经晚上了，回家了，希望不再下雨了。我的裤子也是湿完了，有雨衣也没有用了，下大雨耐不到了。终于到了我的家，还在下雨耶。刚才我讲希望没有下雨啊，慢慢等啦。整条路上下雨，没问题了，我安全了，到我的家。中文 vlog 第一集结束了，你们觉得怎么样？ comment 在下面。女士们、先生们，谢谢，再见。Baby, get it.